习班啊，是应当说是有一定历史的。应当说它已经形成了一个品牌啊。第一次是在长城台，是由邓铁豪、任继学、严德新、周树德、陆正几位老师，他们提议组织的，并且呢得到了中医局医政司的大力支持。那么到现在已经实施了。刚才这个孙子来讲啊，这个班啊，前几次啊都在上海、北京、天津北京、上海、浙江、杭州、香港讲过。这一年多开始向西部地区基层倾斜了。今天前半年啊，莫主任是这个，在云南的大理也在。这次也是在湖北，是在这个恩施，没在武汉。昨天晚上吃饭的时候，孙市长也答应湖南省啊，那个离专家电台有那个刚局长啊，已经接受了。就是说这个刚才孙市长讲这个倾斜于基层，倾斜于西部。这个方向应当说是对的。来这儿，去年的时候也是孙市长啊提议内科学会组织到这儿来的。我们内科学会啊是以王院士为首的，孙市长也是副主任，我也是江博士也是副主任。来到这儿就是贯彻我们这些年来每年或者隔一年都要去老少边陲地区，那时候现在有西部地区了，曾经到过延安、陕北，曾经到过榆林，还曾经到过海拉尔、满洲里，曾经到过这个延边。所以这个从我们的工作来看，还是想坚持这个工作，这也得到科学的支持。我去年本来应该来了，江博士来了，王院士来了，孙市长也来了。那时候从内科学会角度啊，这个是作为这个到基层去进行调查、讲学，还有医疗啊，咱们还去基层医疗了。那么这个我去年本来是组织者之一，我是绝对要来的，但是我因为有个别的事儿啊，做了一个住院没来成。今年我一个也再次到恩施，也感到很高兴。这个我刚才也听到了周长啊介绍，昨天也听到这个我们省里的介绍。恩施这个地区，自然环境优美，历史也比较悠久，并且人杰地灵，少数民族地区具有非常典型的特色。我们也感到很高兴，能够有机会来到这儿参加这项工作。那么我刚才这个说到了。第一次的时候是我那十几个老师说的，有邓铁豪、严德新上海的，陆之正北京的，周树德北京的，王明之北京的，张琪叫黑龙江的，有何任这个杭州的这个有人力学长春中医学院教授，李军英吕老师湖北啊。吉良指、张秋文、刘炳环刘炳环是湖南中医药研究院，当时92岁，讲课不做的站着。我这天我也是张秋文，我们俩也是最年轻。
最小的啊，那时候还不到70。这现在我们俩都大了。这个刘炳还已经不在了，就在那92岁的时候，检测站着声音洪亮，在第2年、第3年遗憾。那么也就是说，这个其实已经成为一个，到现在已经成为一个品牌了，第10期了。这品牌呢，所以能够这么说，就是各地都在要求要办这个。你看我们昨天吃饭的时候，那个张局长他们，这个湖南同志还提出到这次去办，当时就开了，已经是这个把任务交给那个郭主任了，也可能明年还办2次，下半年可能还得参与，今年就2次。那么这个我们参加这个呢，也是为了中医学术发展，所以这个问题啊是一个很有意义的，并且已经形成品牌的一项工作啊，一定把它做好，我们会尽量支持。我就是在讲之前啊，因为我是第一个讲，并且这个工作呢，我是从始至终都参加了，并且在这个一些活动当中呢，这个也都了解一些情况，给大家做一下介绍。那么我今天要讲啊，主要讲的咳嗽变异性哮喘，还有我教了2篇文章，那篇文章呢是这个 COPD 阻塞性肺疾患者。这2个虽然都是西医病苗，但是从西医角度来讲，最近这2年，他们对这2个病认识有了变化啊。那么中医对这个病的认识也随着变化。有些个问题，因为我们现在所执行的还是在病理数学的2套理论所以对中医信息链接问题啊，还是要思考的。在病理数学规范现在已经不是，现在大家都是电子版，都是电子版啊，但是要求还是要求。所以我觉得这个问题呢，我把它这2个病列出来。我想啊，我主要讲讲这个咳嗽变异性哮喘。这个病呢，因为为什么要讲这个？那这是我们医院门诊部，这是到大理去讲课。咳嗽性哮喘或者叫咳嗽变异性哮喘，引进性哮喘，它本身呢是一个很特殊的，也就是说，它是一种特殊类型的一个哮喘类型。他这个病呢，是以咳嗽为主的，所以好多人呢，我这也不咳嗽，我这也不喘，我怎么知道哮喘？这是没有哮喘，而且只有咳嗽的一个哮喘类型，所以它叫咳嗽性哮喘，也叫咳嗽变异性哮喘。咳嗽变异性哮喘这个名词最近使用比较多，引进性哮喘也实际上，所以要引进啊，它是逐步的可以通过慢性咳嗽以发展哮喘的一种。所以这个首先说的就是这个，它属于现在亚急性或慢性咳嗽范畴啊。这个在现在这个西医啊，对这个病啊，过去也不太认识，最近他们也比较认识。我为什么讲的这个意思？把这个病呢，要讲一讲呢？因为这个病认识还有问题，认识上还有问题。不管是中医还是西医，我可以举个例子。我有时候到我们医院那个中医的话，医院在国内还算是个大医院，到西医、妇医科去会诊，这种慢性咳嗽，他们看了好长时间了。我说这个你查那个气道敏感实验细胞实验，哎呦，我一提这个，他马上就想，西医搞这个病，搞这呼吸都知道，但是他不重视。
没得症，他一查就是咳嗽病。他也用了好多药进行了治疗，所以这个问题就是说我们不光是我们不认识，而且西医也不重视。实用内科学就有2行字儿，对这个病的描述。所以呢，我认为这个病啊有必要推动。我大概在10几个省讲过这病，不过这个稿子我今年是重新整理的。最近我们在青海召开这个呼吸病的一个学术会议，这个病的文章已经开始增加，也差5年以前这个病就很少，所以经过推动还是有作用。我曾经我们医院那个呼吸科的有一个林主任，他是负责全国西医那个哮喘这病的一个负责人。我们2个到外地去会诊的时候，路上他就讲了，他这个哮喘的指南，他每个月都要出题的，到全国各地来宣传这个哮喘的合理治疗。现在的西医的哮喘的治疗已经开始了，不是滥用激素，有点比较。我这个月22号要到青岛去，也是一个注意呼吸的讲班，我要讲哮喘，其中也包括就是我觉得就是因为我们讲的话，总希望有一点新东西提供给大家。我觉得这个大家听一听，还是有一定帮助。这就是我刚才说这个误区这个误区因为它有这个一些表现呢，容易让人产生误区。比如他这病的喉咙痒，有人就认为是咽炎，并且你看广告，好多咽炎性咳嗽，他就都归了咽炎。所以这个它也有一些原因各方面的原因它引起这个。那么它无论怎么咳嗽，它有胸结有可能，它有气急，就咳嗽它这个特点是连续的咳嗽，产生一种气急的感觉，但它不喘，所以这个呢是可以一个特点咳嗽跟哮喘没有喘这个病人经常提这个问题。我得诊断咳嗽病与哮喘，我不喘，病人经常提这个，所以这里边的认识上不管老百姓有误区，而且医生也会有。他这个也具有了一定过敏因素引起有一些过敏因素，也有本身的支气管气道反应性高，所以呢，它这个机理上来看它的机理上来看，虽然表现的主要是咳嗽为主，但是它呢机理还是以气道敏感。那么气道敏感，我有中医观看这方面下来。第二个就是这咳嗽是为主，但是呢，它并不是感染性咳嗽，所以它跟那个慢性咳嗽、其他的慢性咳嗽不一样，它有它自己独特的东西。慢性支气管炎大家都清楚了老年性的慢性支气管炎也都很清楚了。那么或者感冒以后，也有一部分人可以引起支气管炎，那么这个可以清楚。因为呼吸次病这个在1971年7.1国813号文件以后，全国各地的中医界或者西医界
共同研究这个呼吸失病，其中就有这个慢性。在那个时候这个对气管炎的认识比较清楚，所以这个问题这个咳嗽呢，又是支气管炎的一个主要的症状，咳痰喘匀了，是吧？他这个好多人上来就这个患者那么这个它可能什么引起的？从中医来讲是可以风邪、寒邪这个风热的外邪感染，它也可能有内因有内因，因为它与这个感染疾病相关，好多医务人员就误认为这是一个炎症可能大，这个细菌性炎症可能大。那这个认识呢，也不是合适。我刚才说了，咽喉性咳嗽经常就内喉，咽喉性咳嗽因为咽喉的症状，这个的咽喉症状主要是咽痒，或者这个咽喉不适，主要是这个。并且这一痒嗓子一痒就是冷空气刺激、各种原因刺激，它就咳嗽，它诱因很明显，所以它跟那个咽喉类咳嗽那个慢性咽炎不一样这个地方。那我们观察这些病人呢，咽痛不明，咽喉不舒服，也没有变化。所以它呢，你把它作为咽喉性这个咽炎的慢性咽炎来对待是不合适的。何况这个病如果做检查的话，有阳性指征，有阳性的这个气道敏感变化，所以这个病呢，这个咽喉性咳嗽把它区别开。把这个误区呢，把它断开。我不是说咽喉性疾病不能引起咳嗽，可以，它跟气道相连的，所以它也可以因为咽喉引起咳嗽，但是可以鉴别。我们现在广告上好多，北京市我不知道这个地方，北京的晚报上就还有。咽喉专治咽喉性这个疾病，就有咽喉性咳嗽，所以它不是咽炎的一种疾病这个还有原来过去小孩多小孩多，原来小孩的诊断标准很明确但是呢，成人的诊断标准，直到去年11月，中华呼吸病解剖呼吸病杂志才发表，从慢性咳嗽类角度谈到了这个咳嗽变异性消肿。因为什么？根据我们在临床上，我是以看呼吸为主70%、80%都是呼吸性疾病。那么这里边呢，就存在什么呢？以儿科病人也到这儿来看，那我不看儿科有谈，因为他的咳嗽变异性消肿，他才来到这儿。但是呢，过去的这是小儿多见，成人很少见，现在不是，成年人不少。所以这个问题这个可能与这个上呼吸道感染或者病毒引起感染，或者支原体引起感染，或者大气的因素那么这样不是它的这个根本原因，它的根本原因这些因素呢，引起气道问题，引起的气道敏感性增加，所以这个病呢，这个相对来讲青年人、中年人也不少。我们看的，因为我不看，我原来不是看儿科，那小儿科也有到这儿去看找了因为这个病，
但是呢，成年人也不少，甚至50、60岁的人也有。这跟以前的概念不一样。那你看，我们最大有60多岁了，啊，中青年也不少，一般都是病程的1、2个月以上，啊，有的还有1年、2年，还有5、6年的。啊，一般来说，按过去说5、6年的病人，有一部分要转成哮喘，但也有没有转成的，还是以咳嗽为主。所以这个问题啊，这个它的反复发作，它的病程啊，这个也不是1年、2年，还是能够反映这个疾病。我刚才说了，这个可能有感染，可能有抗体素，可能有这个病毒啊，或者其他因素引起气管啦或者肺的一些感染以后，那么它就发生了咳嗽。你比如说感冒可以引起这个，那感冒好了啊，现在这感冒采用这个输液治疗还不少。按说是我们这个治疗这感冒花个1、20块钱就治好了，但是现在治感冒需要，我不知道你们怎么样，但我们医院就他给开1、200块钱，一输液就出好了6、7天，根本用不着。所以这个咳嗽呢，它也受感染它也用抗生素，有的用半个月、1个月以后，滥用抗生素这个病，并且抗生素没有效啊。止咳化痰药在食用内科学里边明确讲了，抗生素跟一般止咳化痰药无效，这很明确的，不是我说的啊，不是我说的。所以这个病呢，在这个临床当中啊，你还是要分析好，你还别上来就用抗生素，给病人带来好多不必要的也不良反应。止咳祛痰药现在也不少啊，止咳祛痰药它这个有的病人都吃遍了，有西药有，抗生素有用，出现身体啊，它也没有得。这个病人家明确讲啊，这个抗生素的这个止咳化痰药无效的这个意见。去年05年11月份那个呼吸结核呼吸杂志啊，他也讲，这件事他诊断你到底一会儿。那么刚才我大概把他这个误区说了一下，然后再看细。它临床表现主要是刺激性咳嗽、刺激性干咳。所谓刺激性咳嗽，它是这个有点什么因素的话，这个咳嗽比如一种空气刺激、异味、油烟、吸烟的，或者污浊空气啊，有的病人坐公共汽车的时候，他可以突发，空气污浊。是密集人口的密集的这个剧场啊，或者是这个商店啊，它也可以有。它这个因素啊，还是有因素还是。那么它这咳嗽的剧烈啊，这个程度呢是比较特殊的，但是很剧烈的所谓额温急性咳嗽。那么这种咳嗽呢，它可以这个短时间的咳嗽1分钟、2分钟，它就当时就停了，很容易停的。它可以突发，它也可以突有这么个可能。所以它夜间咳嗽跟早晨咳嗽比较明显。他也承认感冒啊、冷空气啊、灰尘、油烟啊，容易诱发加重这个咳嗽。
治疗无效，这诊断标准里有这一条。支气管扩张剂可以有效缓解这个咳嗽的症状，也就是说喷点这个气雾剂传个灵当时可以，这是它的诊断标准。这一点呢，它就称为是诊断鉴别诊断的依据。肺的通气功能、肺功能跟起到高反应性的检查这个咳嗽变异效果它认为是关键的。在西医这儿，我们也采取这个就是也要做这个。那么它标准几个呢？一个是慢性咳嗽，常伴有明显的夜间刺激性咳嗽，这是一个诊断，这个都是它的诊断标准里边的东西。第二个呢，支气管激发试验阳性，就做肺功能的时候这个可以看达到这个阳性标准。但是我们做这个的时候都要先做个肺功能。它后边写的最大出气量昼夜变化有点。那么我们在做的时候，先做这个肺功能，它要是有小气道的变化的时候，我们可能就做舒张实验不做激发实验，算是20%。那么作为它比较没有这个肺功能的改变，那么这样的话呢，就可以直接做完了肺功能就直接做气道激发实验，这样就可以看出来它是不是阳性，还是这个有的也偏高，大部分阳性标准也偏高也有这样的情况。第三个就是支气管扩张药糖皮质激素有效。现在它有皮质激素它不是静脉的，也不是长期口服的，它是用这个现在这个局部给药那个气雾剂，或者是那个干所以连那干来喷雾，这个治疗也是有效的，但是它的治疗时间比较长。当然第4条他写这个排除慢性咳嗽的其他因素。你说这回他们去年整理的这个慢性咳嗽的这个一个诊断资料，我们看了一下，它还是比较符合临床，因为它临床在什么它的治疗刚才讲了它这个原则呢，治疗原则跟效果是治疗效果很好消炎，当然效果合并感染以后，它可以用消炎。它这个大多数人吸入小剂量糖皮质激素被它说激素剂，它这个，但是它这个老百姓就是患者他也不是很愿意接受，他一听这激素他就发毛，有些患者他不愿意接受，并且这个喷呢，还不是喷2次就完事了，要喷很长一段时间，甚至1年这很少用口服的这个皮质激素。它这个作为急性发作的一个过程大概这个治疗时间还有2个月，6到8周，这时间不短。我们在治疗的时候，比这时间要短那么快。因为西医这鉴别诊断我把它这个慢性咳嗽里边那个鉴别诊断我把它设计出来，给大家简单说一下。一个是鼻子有毛病，它可以给分泌物倒流往咽喉，这个反流呢以后到气管以后可以引起气道的敏感，引起气道的这个它咳嗽。那么这种咳嗽它
叫鼻液倒流综合症。我这个鼻液倒流啊，我给你们说实在的，我上学的还没学过这个症。我不知道你们什么时候知道。我98年去台湾的时候，台湾还有这个描述，他老说这个，我老是不理解这个因为这接触面的关系，这几年可能搞呼吸多一些，没注意。等我回来以后，我还在香港待过一段，他那时候也描述这个问题，我才开始重视。那么确实有这个问题。我不管我原来没看这方面更多的知道，那这2年才开始关注这以后，这些。第二个是肝细胞的这个体质的问题，当然这个做检查，它也是一个慢性咳嗽的一个原因吧。那么它这属于这个气道嗜酸性粒细胞浸润为特征的非哮喘性的支气管炎，这是另外一个病，也是慢性咳嗽的一个重要原因。那在间接上这里仔细，还有这个胃酸。就是这个反流上来以后的湿管，反流性湿管炎，它也可以引起慢性咳嗽。它的咳嗽呢表现也很突出。前一阵儿，北京晚报上登了一条消息，说是这个有那么一个病人，当哮喘给人家治了1年没治好这个病，他一直用的是治疗哮喘的方法，人家后来经过检查，另外一个医院认为你这不是，你这是食管反流引起的，人家就治疗这个胃病，胃这个咳嗽好，告诉等等，不是说是搞哮喘的人知道这个问题，人家搞笑话的人也知道这个问题，所以我觉得这个对我们都有借鉴都有用。当然，慢性咳嗽它的原因很多，慢性支气管炎是一个，支气管扩张也有它这2个呢都很明显的这个比较清楚的认识，所以这2个物质机会不是太多，但是也要注意。还有一个变异性咳嗽变异的突发也有。再一个就是我要讲的就是感冒后咳嗽，这回这个感冒后咳嗽，它做一个问题提出来。我们在搞这个病的时候，就发现有这么一种病，感冒好了，这咳嗽不好，甚至这咳嗽呢可以延续很长时间，很长时间，有时候1个月，有时候2个月，还有时候有季节性，逐渐形成这个慢性咳嗽，形成这个咳嗽效应。你这个病呢，我们感冒后超过2周的，我们都做气道激发实验。那么就有70%左右可能是阳性，但是还有30%不是阳性，症状表现跟这咳嗽跟哮喘也相近，但是它有个比较明显的病史，然后有这么一个，所以在临床当中，这个感冒后咳嗽这个也算一个病源。原来是没有，这从西医角度我简单跟大家介绍，因为它是一个新变化，是去年05年11月份他们在政府公布的，讨论预演的一点，并且有些东西是我们相关的，我们看着呼吸道疾病这个经常见到的，并且我们也发现这个咳嗽性哮喘是一个病。我们80年的时候
所以我们这个在科研当中啊，也还是需要发现问题啊，去解决问题。从中医角度啊，提出自个儿办，我觉得这个必要。那头一个我要讲啊，就是关于中医对这个病的认识。这个病呢，我刚才说了，西医它叫咳嗽变异性哮喘，也叫咳嗽性哮喘，因为它规范的话叫 CVA， 它是属于一种特殊类型的哮喘，以咳嗽为主为特点。那么我们呢，有这么一个观点，我们认为它是一种以风为本的一个哮喘，当然它有感染啊，或者其他因素了，它也别的情况，那后来说。也就是说，它这咳嗽的特点来看，我认为它与风相关，并且认为我查了它资料，我们在学校也做这方工作，认为属于中医中病原活动里边那个风咳。中病原活有10咳，第一个就是风咳、寒咳、热咳、干咳啊、肾咳，它都有。也就是这病名，我们在中医的教科书里头并没有，并没有。但是这咳嗽特点呢，具有风邪特点，所以我把它叫风咳。首先这么一个观点，以风为本，依据我们的资料上有提到这个，链接的话，我是这么考虑的啊。第二个，它表现，我们观察的表现。刚才是那西医的表现，我们80几年的研究生做的时候啊，这个90年啊90年做的时候，总结这个咳嗽、干咳、少痰，痰很少，甚至连着上根本不好出来。他咳嗽的时候啊，呛咳，连续的。一阵，那这一阵儿呢，他咳嗽的时候呢，很剧烈，你不好意思，你说我不咳嗽，我憋不住，也就是说，他们表现啊，他们讲是刺激性咳嗽，我那时候认为是一个挛急性的咳嗽，跟刺激性。入睡的时候或早晨的时候啊，容易发生。伴有咽喉部的痒的时候，这我们观察的啊，我们觉得有由于这个病，一感冒，那感冒有的人扁桃体大，有的人就嗓子疼啊，这类病人是什么？一感冒就表现咳嗽啊，就诱发了冷空气刺激。有的人进商场一夏天，他一进商场，商场很凉，他就起到这个作用。有的人闻见异味儿啊，油烟呐、抽烟呐，或者炒菜的，或者是油漆啊，我们有病人，电梯里刚有的，他一觉得不停地咳嗽，咳嗽好一大阵儿。有的人开新报纸啊，看报纸，有个领导同志，他那报纸来得早，他早早就收到了，他看报纸，一看报纸就油烟那个不是那个油漆那个油沫味啊，油沫味他吃。还有一个领导，一个省级领导。就怕到中央来汇报，一讲话的时候，就喉咙就容易痒，一痒就咳嗽，很不好意思。每次啊，给出主意，早点吃点干豆片，吃点热乎的，给中央的热乎片，你该吃点啥，稍微好点，或者喷点那个救济，要不然他打个电话，他就说不上来了，咳嗽还了。这种情况都有啊，我们在临床观察当中
这种表现还是挺突出的。他这种咳嗽呢是突发的，剧烈。还有这个问题，过敏史问题，有的有家庭过敏史，有的有个人过敏史，这个过敏因素可以诱发他出现一些个皮疹啊，或者是荨麻疹啊，或者是这个气憋啊。那么这个病呢，哮喘同样是，他遇到一些过敏因素的时候，他就马上憋气喘不过来了。我曾经有那么一个病人，晚上他的孩子给他屋里放了一盆那个米兰花，挺香的，挺高兴，挺送。晚上不行了，住院了，喘了。这个病呢，异味啊、发粉啊、香味啊都可以引起。那么过敏因素啊，我还有一个病人，他是吃牛肉跟那个驴肉，他发了，吃完了以后很快就发了。当然这种病因为它因素取消以后，再吃点药还很快能缓解。所以他这个有时候重的时候很影响这个工作甚至影响睡眠。因为这咳嗽现在从这个 SARS 以后啊，这个人们对这咳嗽特别敏感，一看谁咳嗽马上就去看。当然在那时候，03年北京，谁要咳嗽到没准就给留下来，问一问。现在还是这个大家对这个咳嗽比较敏感啊，所以这个原因呢，还是很多的要搞清楚。所以他自己呢，他也感到这个病呢